大家好，我们是乔奇数位广告行销软体研发网络公司。今天这部影片呢，为各位介绍行销互联通这个行销专案里面的 LINE 还有 Facebook 的数据分析。LINE 在全球用户已经突破4亿，那遍及的国家有230个国家，全球用户数突破4亿人。那我们最关心的当然就是台湾。在台湾 LINE 的注册用户数已经突破1700万人，占全台智慧型手机用户 92%。那针对台湾网友对通讯软体的调查，有超过80%的人会想到 LINE。LINE 在智慧型手机上的普及率为 94%， 远高于 Skype、微信和 WhatsApp， 而脸书则是排名第2。我们如何在 LINE 上面做行销呢？我们利用我们人气超过100万的人次流量的好友平台，透过 LINE 动态 po 文以及聊天室的分享，把文宣做直接性的曝光，让好友们都可以直接看得到。只要提供一图一文，我们就能够帮你把广告曝光到各大 LINE 群组以及好友，透过分享的力量提升曝光率。然后提升点击率，进而成交。我们拥有非常多互动性高的话题群组 ，LINE 的群组人数是200人，我们的群组几乎都是满的，几乎都是满群的，满群就是200人的群组。那现在看到呢，就是我们实际客户的案例分享。我们乔奇数位的客户群包含了医美诊所，还有牙医诊所、房屋中介、人力银行，还有肯德基、婚纱业者，还有婚宴会馆，以及服饰业、贷款业者，还有其他非常知名的企业。我们乔奇数位每天都在增加我们的群组以及好友的数量，不止画面看到的这些。还有更多，那今天就不在这影片上做群组的细部介绍了。接下来是 Facebook 全球趋势的数据分析。Facebook 呢，在全球用户数突破 15.9 亿，在台湾每月的活跃用户数达1700万人，每日平均有1100万人登录脸书，而全台使用脸书的人超过 75%。一样只要提供我们一图一文，我们就可以利用脸书呢这个各大人气粉丝团及社团帮客户做广告的曝光。可以看到这篇文章贴在业务讲堂的粉丝团实际的浏览数量在这边7722个人看到这个贴文，那其中有45个好友自主性的分享，这些都是实际的数据。那除了粉丝团，来帮你曝光到各大人气社团来做宣传。我们乔奇数位经营许多私密性的话题性的社团，利用这些高人气的社团呢来做广告，那确实的帮你把广告传递出去。那再来看到的就是我们帮客户呢实际操作的案例。这里看到的是家世美整形外科诊所，还有医美诊所、美学诊所。那我们还有房屋中介、牙医诊所，然后许多知名企业都是我们乔奇数位的客户。我们利用脸书100万人气社团的互动式行销，曝光产品，然后来提升知名度，创造业绩。那我们在 LINE 呢，还有 Facebook 群组真实好友这个资料库的分析，其中有 30.2% 是男性。那女性则占了 69.8%， 男女的比例大概是1:3。好，那在年龄的分布上呢，20到29岁占了 27%， 那29到39岁呢占了 30%， 39岁到40岁占了 17%， 40岁以上呢有 11%， 而19岁以下占了 15%。所以在高消费年龄层呢，大概落在20到39岁之间，占了整体的 57%。而在居住地的分布上呢，在北部则占了 55%， 中部 28%， 南部 17%。而在职业的分布上呢，其中有 54% 是上班族，
再来是管理阶级占了20%，学生则占了15%，其他的部分呢占了11%。我们乔奇数位呢拥有 LINE 话题性的群组达200个好友的群组超过1000个，在脸书上达上万好友人数的社团呢超过500个。那我们利用 LINE 和 Facebook 整体社群的收视观众群将曝光率发挥至最大。我们具备超过1000万的真实好友收视率，每日资讯的互动以及浏览的这个流量。那客户透过我们行动互联通呢，提高商品的曝光率，让有兴趣的人点击进入专属的网站，进而成交。以上是针对 LINE 和 Facebook 的分析及介绍。我是乔奇数位广告行销公司的王成敏，0987736671，打这支电话就能找到我了。那以上是我们乔奇数位行动互联通的专案报告，关于 LINE 和 Facebook 的介绍。希望我们未来呢能合作愉快，感谢大家，谢谢。